在这个盲盒区域里面选择一个你喜欢的幸运盲盒哈。好，里面还有我们的幸运签。哎，拿过来展示吧。哦，小风车飞起来了。那既然就是想你的风已经吹到了我们的白皮书，那想你的人希望你可以健健康康，然后我们一起开开心心带着爱向光而行。听对方。好，欢迎深深哈，来到我们今天的流星娱乐我们白皮书的活动现场，来看一下我们正前方带着我们这个会发光的风车哈，带给我们在2023年所有美好的祝福，踏着我们的瑞雪而来。好，再一次欢迎深深。